这种乒铃乓啷异响的声音。又是一台整不明白的车了，我倒要看看怎么个事儿。这车排量来到了1800cc， 前缸没温度，这个是着的状态，拆了吧，进一步检查一下。这油箱是真的大呀！发动机看着跟刚修过一样，看上面全是油，然后这个管子也没有插到位，发动机也有打胶的痕迹。铃木车也有 power 的时候。完了个嘚儿了，气门全顶了。你看它活塞上这个白花花的印记，4个全部都是，边缘是被顶的痕迹，白花花的。前缸气门全顶，发动机怎么就会坏呢？拆下来全部分解，看来得做大手术了，把这发动机给请下车，来个支撑点，吊机就位，顺利请下。它有4个火花塞，但只有2个缸，3200转就能爆发出高峰扭矩，起步就能窜。这前缸磨成啥样子了？捣鬼磨出来这么多的渣子，最要命的就是前面不上机油，你看把凸轮轴拉的，谁看谁心疼系列，车主的噩梦画面。凸轮轴瓦座严重磨损变形，凸轮轴、瓦盖、链板全部废了。继续揭秘，这是车本身故障还是骑坏的？曲轴严重拉伤，大小瓦片直接报废，高温之后这瓦片直接都烧变形了，曲轴直接完蛋。不上机油的问题也找到了，只是一个很小很小的零件。发动机箱体这2个喷嘴看着没啥问题，经过测试之后，后缸这个机油喷嘴是直通的，没有一点阻力。那为什么它会损坏呢？看这4个火花塞，之前在换火花塞的时候把这个螺纹搞坏了，直接索性追丝，弄了这么大一个火花塞进去，它追下来的那些铝屑残渣直接掉进发动机机油里面，机油泵把机油直接从这个管路输送到后缸这个喷嘴，喷嘴卡滞了，机油泄压，这儿喷的机油就比较多，然后又走到曲轴，曲轴来到了前缸这个喷嘴位置，前缸的压力也只能润滑到缸体的部分，所以说直接到达不了缸头这儿，就导致凸轮轴一直在于干磨的状态，正时链条拉不动，导致正时错丁气门，就酿成了这一堆的祸。正联系找配件时，朋友发来消息说装修差钱，急得上我，问我有没有办法。我推荐他试抖音钱包里的放音键，打开抖音，点我的钱包放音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账还上就行。费了老劲，终于是在一个朋友那儿找到了这个发动机配件，现在已经到了，咱们看成色怎么样？咱俩一块开箱验货。第一个是配气缸头，看着不错；第二个是曲轴和连杆。这些配件的成色看起来是真不错，几乎没什么磨损，跟新的一样。曲轴也是转起来非常丝滑，以及它2个重要的喷油嘴也是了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在清洗的过程中，发现这个活塞被气门这儿已经顶裂了，看这么大一个口子。这一次也准备了一个活塞，活塞也是没有任何问题，把它们全部清洗一下，立马开始组装。把整个机器配件泡进超声波内洗个澡。组装前，所有配件一一摆放整齐。这一次我要挑战用30分钟把这1000多个零件全部给它组装到一起。来，计时开始。还差最后一步，加上机油，看油路是否畅通。哎，机油像这样流出来才对，没问题了。发动机组装总共用时了45分钟，挑战失败。说实话，这个发动机组装起来还是有一点点复杂的。现在立马给它装到车上，启动。解铃还需系铃人，把发动机请回车架。
来启动。一把着车。太棒了！很暴躁啊，这才是铃木它该有样子，真是太帅了。走，一块儿试试车，看动力如何。太爽了，兄弟们！跑了10几公里，发动机的工作状态一切正常，尤其是它这个后宽胎抓地力十足，直接按在地上摩擦的。这是铃木家族的 M109R 旗舰车型，很多人都称呼它为林荫大道。经过仔细排查、更换受损零件，再重新组装，现在一切正常。车修好了，也想提醒所有车友，维修